失控。被台风刮坏的线路，这回也修复了。嘿嘿嘿嘿嘿，愚蠢的家伙们，什么也不知道，还在悠闲的施工呢。可是我们为什么到这儿来呢？为什么？嘿嘿嘿嘿，为了这个，用银色摩托号大人给的这个装置，把开路先锋号的线路搞乱。这部分看来完成的比预期的要快呀！啊，这家伙在拼命努力。嗯，哦，地震吗？这是，不是？嗯，开路先锋炮，为什么？我去，火车侠启程。我自己拿着吧。啊，好的，真是啊。抱歉，借光。蓝色欧洲号，这里是铁胆火车侠基地，情况我们已经了解，怎么样，能让它停下来吗？交给我吧，虽然我很想这么说，但是很遗憾，那速度追都追不上。为什么他能跑得那么快呢？希望能把秘密告诉我。博士，是开路先锋号失控的原因找到了，那是黑暗军团的标志，好像那个装置在控制着开路先锋号的线路。那些家伙将我的开路先锋号，这样下去的话，整个日本都会被铁轨埋葬。那倒是方便了。胡说八道！铁路很重要，但是太多了会给人添麻烦的。是。好，各位，协助蓝色欧洲号，让开路先锋号停下来。这是全体铁胆火车侠的信用问题。明白。星星号，你来了。好快的速度啊！我竟然追不上。别那么着急，星星号，希望他们马上就抢先在 A 处设转车器。那可是个不错的办法。这么排列的话，没问题了吧？再怎么受黑暗军团的操纵，看到这个的话，也一定会停下来的。啊，来了，来了！啊，因为开路先锋号不是电车。没有关系。我还以为他们能成功呢。不是说这种话的时候。看，这样跑下去的话，会冲进东京站的。铁胆火车侠连开路先锋号诱饵都不知道，那样的话就能很容易的占领基地啦。正是如此。你们想得美啊！怎么转眼之间就……真的能行吗？不试试怎么能知道呢？别担心别人了，好好跑你的路吧。真是，
一点也没变，还那么嘴硬。加速！不愧是星星号。加速！真是的，别再添麻烦了，你这不听话的家伙！奔向美好的明天，山地超级特别快车，疾驰在广阔的原野，我们铁胆火车厢，在这未来永远不停奔向前方。穿隧道过桥里，曙光就在前方，前方，前进前进，变身变身，铁胆火车，火车厢，火车厢。嘿嘿嘿嘿嘿嘿，好了，一起飞。真是太过分了，竟然把小鸟给弄伤了。听说最近有人擅自从森林里把木头给运出来。大概是把树砍倒时弄伤了小鸟。不过没关系，12闪电流星号一定会抓住那些坏家伙，所以我必须按照和12闪电流星号约好的，再让这小东西飞起来。啊，对不起，把你弄起来了。啊！一定要飞起来，像它一样。哦，飞上高空。在哪儿呢？到底在哪儿呢？哈哈哈哈哈！丰收丰收啊！老大，这回总算能修好漏雨的地方啦，总算能安心睡觉啦。好，快点返回地下指挥部，开始修理屋顶。遵命。那是在那儿啊！既然要修漏雨的地方，顺便连窗户也修一下吧。啊，那可太好了！从窗户呼呼往里进风，很冷的。快点打倒铁胆火车侠，求银色摩托号大人给我们做个漂亮的地下工作室，可以的话要带浴室的。老大！啊！为什么铁胆火车侠也在这儿呢？啊！铁胆火车侠，果然是黑暗军团捣的鬼。哼，我也正想打仗呢。不过现在需要的是修理屋顶。什么？可恶！对了，加油！
就这样。对，加油，还差一点。火车头。那是把小鸟的翅膀弄伤的是你们，讨厌的黑暗军团。我也正想打仗呢，但是今天我太忙了点儿。计划变更，在此将铁杆火车侠干掉。黑暗军团，我和伊尔约好了，要把这小鸟送回天空。哈哈，施展不了了吧？接招！到了！糟糕，刹车！不行，失灵了！我不会放过你！刚才真险呐，火速E3号。伊尔，我想教他飞行的方法。说得好。成功了，它又飞起来了。怎么样？抓住我，一起飞上去吧。还是算了吧，如果不能一个人飞，就没有什么意义了。你说是不是？奔向美好的明天，闪着超级特别快车，疾驰在广阔的原野，我们铁胆火车侠，在这未来永远不停奔向前方。车隧道过桥的曙光就在前方，前方，前进前进，别是别神，铁胆火车，火车侠，火车侠。主人登场。嘿，接招！接招啊！尝到厉害了吗？铁胆火车侠希望号，真正的正义在我们黑暗军团这一边。哈哈哈！有了新武器，真实的连环话剧就能一举消灭火车侠啦！老大，我累了。坚持一下。这点活怎么能叫苦呢？别光站着，过来帮忙！哎呀，我们连觉也没睡，一直在画个不停。混蛋！画好了，就可以将铁胆火车侠全部消灭。忍耐一下，明白了吧？是。首
到紧急联络，说线路被什么人封锁了。可什么也没有啊！是啊，希望号，看那个牌子立在那种地方，好像不正常，去查查。好的，我吃咸了，变身！瞧一瞧，看一看，好孩子们！世界性演绎，有趣的摇摇晃晃的连环话剧马上就要开演了。那让我们来看一场好戏吧。好，今天的节目是《铁胆火车侠的末日》。哈哈哈！希望号，你来的正好。黑暗军团为什么要演连环话剧？答案是这个。真实连环话剧中描述的都将成为现实。胡说八道！是不是胡说八道？试试看就知道啦。让我们看看。好，马上就演。逮捕这些家伙就交给我吧，快演吧，本官绝不相信你们这些鬼话。好吧，那么这一集是警官号。开始。警官号！哈哈，明白了吗？真是连环话剧的威力。那么下一个是这个。住手！我可不想变成那样。希望号！希望号即使想战斗，也因为电击而动不了了。好了，这回没人来捣乱了。希望号，你的命运就是被本大人干掉。在宇宙中绝对无敌的超级英雄，无敌的帝王快速魔头号大人面前是无法施展拳脚的。胜利的时刻终于来临啦！我绝不让你们得逞。是谁？是谁？是谁？从空中传来一个声音。那个人是……哦，你是谁？请报名。爱、正义与真实连环话剧，连环话剧的主人。爱和正义，真可笑。不过看起来很厉害。连环话剧自古以来就是用于教给孩子们爱、正义与真实的。这种正当的道具绝不允许用于做坏事。那当然了。真帅啊！马祖祖的。你们俩这是感叹的时候吗？快点继续连环话剧。是。铁胆火车侠也终于有了精疲力尽的时候。我们绝不允许。你要干什么？还给我。城主，主人秘诀，火焰速度连环话剧。嘿，火焰速度，马上开始，马上开始。游戏始まり。速读完毕。哦，正义在铁胆火车侠那边。能量转换，太阳盾。你们等着瞧。平安无事就好。谢谢你，主人。主人，你真的要走吗？为了在世界上传授正义与真实，我必须走了。下一次也许会到你们那儿去了。为什么要到我家来？像你们这样的恶党才有必要教育正义和真实。哎呀，行啦，我都困死了。下次再教不行吗，亲爱的主人？不行，今晚必须把《纯金的球棒》这集看完。
好，再见。啊，我会再来的，再见。再见。哦，疼啊！予想外のハプニングとかあるね。多分オロオロしたりもするよ。